穷人跟有钱人谁更需要保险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ndrew， 欢迎收看保险知多少。好的，相信大家都有听说过，穷人的思维跟有钱人的思维，其实关键就是在他们对钱的态度。前者呢，习惯用钱来消费，而后者呢，却是用钱来做长远的目标。那么为什么有钱人这么积极买保险，而穷人却觉得保险是在骗人的呢？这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在90年代，香港有一个绑匪叫做张子强啊，他绑架了李嘉诚的孩子，勒索的赎金呢是10.38亿。那么李嘉诚就付了这一笔钱哦。他付了这一笔钱过后，他就跟这个绑匪讲：“我劝你把这一笔钱拿来买我公司的股票，我保证你3代啊都不会因为钱而担心。或者是你把这一笔钱去投资在第3国，要不然你把这笔钱放在银行拿一点利息也好，你的家人、你的后代都不会因为钱而担忧。”那么相信大家呢都知道结果是怎样啦。在李嘉诚的眼里，钱是拿来生钱的，而在这个绑匪的眼里呢，钱是拿来潇洒的。这个故事也说明了一样事情，穷人呢，如果拿到一只鸡，他就会想办法把它煮来吃。那么有钱人呢，如果有了一只鸡呢，他就会让它生蛋，那个蛋再孵出新的鸡出来。那么再根据调查呢，美国一般有钱的家庭呢，他们的收入20%都是来自投资的。可是呢，在美国很有钱的家庭呢，他们的收入呢都是40%到50%都是来自投资的。那么跟穷人来比呢，有钱人呢比较喜欢留意未来发生的事情，会未雨绸缪，会看到一些穷人看不到的一些危机，会去抵挡一些穷人不会去抵挡的一些风险。在别人失去理智的时候啊，所谓的失去理智就是疯狂 shopping 啊，买东西花钱的时候啊，有钱人呢就会看准这个时机，会把一些未知的这个经济风险做出一些保障，或者是有钱的话就积极去做生意或者去创业。那么相信大家有听过李嘉诚说过的这一句话：别人都说我很富有，拥有很多财富，其实真正属于我个人的财富呢，是给自己和家人买了充足的保险。事实上，一个人对自己的真正的安全感啊，其实不是现在的状况，而是对未来的风险呢，做出足够的准备，做出足够的这个风险的抵挡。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啊，有钱人才对保险的意识很高，而穷人却一直觉得保险在骗他们。那么在2016年呢 ，Forbes 就发布了一篇2015年中国大众富裕阶层的这个一个 list 啦。这个 list 里面呢，这个名单里面呢，有68.98%的这个有钱人呢，都是拥有保险的。那么回到今天的问题，穷人跟有钱人到底谁比较需要保险呢？我们用一个比较大概来写的一个 example 来讲述这一个情况。打个比方，穷人跟有钱人同样得了重病，那么有钱人会有怎样的思维去面对这个状况呢？他可能会跟医生讲：“医生，我要最好的医生，我要最好的 technology， 最好的药，最好的仪器，钱不是问题，只要可以把我医好。”那么穷人呢，他可能会跟医生讲：“有没有便宜的药？有没有免费的药？有没有不要这样贵的医院？我已经没有钱了，我不想再连累家人。”那么这个其实就是两者的分别了。那么从这两个 example， 你觉得谁到底更需要保险呢？听起来还真的是穷人更需要保险，因为保险的本质就是保障。买保险呢，基本上就是对经济的一个保障，所以自然谁比较需要保障，谁就比较需要保险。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哦，到底跟穷人跟有钱人什么分别呢？谁需要谁就买咯，谁需要保障谁就买保险咯。
所以穷人需不需要保险呢？当然需要啦，刚才那个 example 都讲了吗？还不买保险的话，到底谁会来帮你付这个医药费呢？如果一旦有不测之风云，就会导致病无所医，老无所养啊。这样子有钱人需不需要买保险？听起来好像不用，是不是？其实有钱人啊，他们会更积极的去买保险，只是因为一个思维，他们不想用自己的钱去面对这一个风险，去面对医药费，去面对这个重病的这个风险，他们不想要用自己的钱去面对，所以他们就要用保险公司的钱去面对。其实有钱人他们的思维就是，我赚到的钱我尽量不要用，我尽量用别人的钱去看病，尽量用别人的钱去给医生给医院。所以有钱人其实对保险的需求也是非常高的。那么其实讲回来，保险就是保跟守，保住你的赚钱的能力，守住你已经赚回来的财富，跟穷有钱没有分别，穷人跟有钱人同样都非常需要保险。那么也想要在这里感谢呢，有支持我上一个 video 的观众们呢，这里我就会公布得奖者的名单啊，也没有什么名单啊，因为只有一个人回应不了，所以封烟轰啊，你就是上一集的这个我们的 give away 的这个得奖者了。我会在 Facebook PM 你，就会把这个 Alliance Lifestyle Protect 的保障送给你，谢谢你的支持。那么如果你觉得这个 video 可以帮到你还有其他人，就请你 like， 顺便 share 在你的社交媒体。如果你是在 YouTube 看这个 video 的话呢，就请你 subscribe 订阅我的频道，顺便打开这个小铃铛，所以我 upload 新的 video 的时候，你可以得到最新的 notification。谢谢收看。